国务院总理李克强5月30日主持召开国务院常务会议，决定较大范围下调日用消费品进口关税，更好满足群众多样化消费需求。国务院总理李克强5月30日主持召开国务院常务会议，确定进一步积极有效利用外资的措施，推动扩大开放，促进经济升级。决定较大范围下调日用消费品进口关税，更好满足群众多样化消费需求。部署建立残疾儿童康复救助制度，给他们更多帮扶和关爱。会议指出，要按照党中央、国务院部署，营造更加公平、透明、便利的外商投资环境，推动形成全面开放新格局，努力保持我国作为全球外商投资主要目的地地位。会议确定，一是放宽市场准入，落实已明确的取消或放宽汽车、船舶、飞机等制造业领域外资准入限制的承诺，完善合格境外投资者制度，积极引入境外交易者参与原油、铁矿石等期货交易，支持外资金融机构更多参与地方政府债券承销。二是对标国际提升投资便利化水平，今年7月1日前要完成修订出台外商投资准入负面清单工作，将清单内投资总额10亿美元以下的外资企业设立及变更下放至省级政府审批和管理，简化外国人才来华工作许可程序。在中国境内注册企业选聘符合条件的外国人才可在2个工作日内获发签证。三是保护外资合法权益，严打侵权假冒、侵犯商业秘密、商标、恶意抢注等行为，大幅提高知识产权侵权法定赔偿上限。四是强化国家级开发区利用外资重要平台作用，示范带动提高利用外资水平。五要完善和用好信贷、用地、社保等支持政策，降低企业经营成本，引导外资更多投向中西部地区和现代农业、生态建设、先进制造业、现代服务业。会议指出，进一步降低日用消费品进口关税，有利于扩大开放，满足群众需求，倒逼产品提质、产业升级。会议决定，从今年7月1日起，将服装鞋帽、厨房和体育健身用品等进口关税平均税率由 15.9% 降至 7.1%， 将洗衣机、冰箱等家用电器进口关税平均税率由 20.5% 降至 8%， 将养殖类、捕捞类水产品和矿泉水等加工食品进口关税平均税率从 15.2% 降至 6.9%， 将洗涤用品和护肤、美发等化妆品及部分医药健康类产品进口关税平均税率由 8.4% 降至 2.9%。有关部门要落实降税措施，防止中间环节加价获利，让广大消费者受惠，促进国内产业竞争力提升，为更好保障广大残疾儿童权益，促进社会文明进步。会议决定建立残疾儿童康复救助制度，从今年10月1日起，对符合条件的0到6岁视力、听力、言语、肢体、智力等残疾儿童和孤独症儿童，包括经济困难家庭、福利机构收养的残疾儿童和残疾孤儿等，提供手术、辅助器具配置和康复训练的救助经费纳入县级以上地方政府预算，中央财政给予适当补助，到2020年基本实现残疾儿童应救尽救。会议还研究了其他事项。